中国遇到麻烦，中国是定时炸弹啊。这个是来自于拜登总统在犹他州，在周四，也就是昨天的一个竞选活动上，又出现了一个惊人的言论。美国总统拜登在8月10日于美国犹他州的一个募款活动中，就中国的经济问题啊，表示中国现在遇到了麻烦，中国正经历着高失业率和劳动力的老龄化。他说，中国在许多方面都是一颗定时炸弹。拜登还进一步说，这令人担忧，因为当坏人遇到问题时，他们就会做坏事。美国总统将另一个国家的政府领导人公开称为坏人啊，并且没有进一步的解释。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可能是也让大家都没有意料到，拜登的这个拜登语录啊，又一次是刷新了人们的一个期待。那拜登到底是使用什么规则啊来区分什么是好人，什么是坏人？关于拜登的这个言论，在过去的12个小时里，也是在网络上引发了一个很大的议论。在2个月前，拜登将习近平归纳于独裁者之后啊，就曾经激怒过中国政府。中国官方将拜登的言论啊视为是一种挑衅。不过，在拜登政府、美国白宫啊坚持不收回这个独裁者的言论之后，美国官员还是继续访问了北京，包括你看到在6月底，布林肯还是去了北京，以及后面的耶伦。那在拜登说这话的同时啊，中国央行发布的数据显示，7月份的人民币贷款增加了3459亿元，社会融资规模增量为5282亿元，自前6月份的贷款增加了3.05万亿元，社融的规模增量为4.22万亿元。在7月份，贷款和社融增量是一个断崖式的下滑，和6月份这两项数据超预期回暖有关，但进一步的印证了中国在第2、第3季度的经济复苏是一个乏力的状态。拜登的一句定时炸弹已经在中国的 A 股啊造成了不小的反应。在北京时间的8月11日上午收盘啊，上证指数下跌1.19%，深证成指下跌1.24%，以及创业板指下跌1.23%。中国的官媒也展开啊对拜登的回击。新华网就有一篇文章说啊，唱衰中国只会在事实面前啊反复碰壁，称美国国内的困局难解，拜登又玩起了拿中国说事的老把戏。中国有一个说法啊，说啊别往伤口上撒盐。那没想到，好像在英国，在这种英语环境里啊，也有一模一样的说法。在8月11日的早上，我留意到彭博社有一篇这个评论观点的整理，就叫"拜登对上习近平，那谁往谁的伤口上撒盐"。这篇评论提到，尽管世界各国的政府啊，对中国在经济上的糟糕啊，感到了一丝丝痛快，但同时啊，人们也非常的紧张，关注着中国的经济，因为这是在过去的几十年时间中啊，几乎所有国家都依赖于中国经济的超常规的发展。彭博社的另一个专栏作家丹尼尔·摩斯就描述了这个很矛盾的一个场景。他说啊，如果对中国的情况抱有世界末日的看法，那就指望着中国啊一步步的下滑下去，那就大错特错了。因为主要的经济体都会经历周期，啊，我们应该习惯在中国看到更多的周期啊。与此同时啊，全球的经济增长不只依靠中国，也得依靠美国。那如果说在经济大萧条来临之前，美国不独自承担世界经济的重任是件好事，那么现在有分化，那也就一定是坏事吗？这篇文章就是说，你在看到中国经济的这个有问题的时候，你作为地球上的一个人，你作为一个这个在一个全球化发展到今天的一个人，你在不管你怀有什么样的心情啊，你面对中国经济的糟糕，你应该是感到有一丝丝担忧的。那我想请教一下何明先生，目前啊，就现在的这个情况来看，那他到底是谁往谁的伤口上撒盐呢？这个现在的这个世界啊，是一个传媒的世界，传媒的特点就是你讲正常的话没人听啊，也没人愿意听，媒体也不想报道。如果你啊这个演唱啊露一个点啊，那个点即使你在黄色杂志啊全部露给你看的没问题啊，大家人家就是愿意呢，再有一种偷窥的心理啊，一种呢。好玩的这么一等状况啊，政治的娱乐化、社会的娱乐化，我觉得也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啊。那么，政客们明白这一点，所以尽量就讲不正常的话啊，尽量呢就讲挑逗大家的某一些刺激性的话。那中国吧，是一个非常机械式的国家，一个机器式的国家。像新华社回击这个东西，也没人理他，除了我们小杨还注意到，我都根本没注意到这个东西。那西方媒体更可能就不会用这种话，因为中国的这个媒体就是一个，
一个没有任何人性色彩的、没有个性色彩的这么一个讲话。哎，拜登总统就有个性，对吧？讲出什么好人坏人这种词啊，这种就讲俄乌战争，明明是俄罗斯侵略啊，这个乌克兰全世界都应该反对。哎，拜登总统说这是民主与专制啊，不是独裁与专制之争，哪个哪呀？哎，大家就这么讲了。哎，有的人他就喜欢这么听，有的人觉得，哎呀，我们真就是民主啊，这个俄罗斯就是独裁。其实俄罗斯的民主程度比中国不知高多少。拜登总统啊，这种不正常的这种言语实际上非常之多。那这个也许呢是他的个性啊，也许呢就是政治的啊，这个努力的这个需要啊，中国人也好，我们官也好，都不要太认真啊，因为他现在需要蛊惑人心啊，需要老百姓的投票来支持他。他现在的这个选票啊，跟这个川普啊，这个好像啊，有一点这个差不多，跟上一次相比啊，有一点危险。上一次是他超过这个川普很多。在竞选之前，对吧？现在拜登总统有一点焦虑，那焦虑的话呢，你就要讲出一些话出来，让老百姓高兴，对吧？尤其是中国是个靶子啊，那么拿中国的开涮，哎，我觉得也是就这么回事吧。你要真的认真的话，那中美关系就别玩了，对吧？一套讲话，所以这个不需要来意气用事。那么中国是不是定时炸弹？那中国当然不是。那中国是不是有非常严重的问题呢？当然，中国是。你看今天的股票就跌到非常悲惨。那么这些天大家都在讲中国的商业经营是非常困难，然后年轻人就业出现很多的问题出口指数又是很糟糕。那么你一看这个数字吧，你觉得中国就好像到了世界末日一样的。对吧？再加上华东水灾华北水灾这一次这个中国的政府这次表现出了这样一种的傲慢，对吧？然后还有那个愚蠢的这个河北省委书记讲的那种傻话还有政治学习，还有全民抓间谍，还有又抓这个移民公司的老板，所以什么事情好像你要看，好像中国真的就是非常危险，所以可见拜登总统的这个总统中国情报就是骚扰了这些东西，让拜登总统很亢奋，中国很危险了，很危险了，这个能够满足拜登总统的这个焦虑的心，我还是蛮高兴的，希望他的人家身体好，但是我们回到中国的问题。讲出这些现象都是对的，也不能说是错的，对吧？每一个人感同身受，你现在到上海、到北京、到广州到三四线城市，都会感觉到中国不同程度的这种问题的严重性。这些问题的严重性，大家也知道原因，对吧？政府的粗暴政策、政府的意识形态，然后疫情的部分的这个清零政策的控制地缘政治的这个影响。但是这都不是根本的东西，根本的东西是30年已经创造了人类历史上没有过的一个经济奇迹这样一个小农国家，这样一个封闭的国家，在加入全球化之后，成为全球的一分子之后它是成为经济的第二位。你在10几年以前、20年以前，在1992年、93年、94年、95年、96年、97年、98年、99年，有几个人会预计到今天的中国会发展这么一个样子？那个时候说超英赶美，好像就是一个神话，是一个毛泽东的一个风言风语，对吧？今天我相信已经不再怀疑这些话了。但是在中国发展之初，有几个人想象今天的经济会这么急速的增长呢？就是因为当时候的政治家、经济学家或者各种分析专家没有对全球市场进行非常认真的分析所以说笼统的得出一些结论出来。今天的中国的危机也是这样他们既没有能力预测了后来30年的成就，他们也没有能力预测今天的中国的经济到底是一个什么状况。如果你把中国的经济增长、中国今天的中国的清理放在一个中国30年的高速增长所产生的一些问题需要清理来调试来看待，如果你把中国的制造力和中国的问题和印度和越南和印度尼西亚和马来西亚和菲律宾和墨西哥和很多的国家进行比较的时候，你就会得出一个非常简单的结论，就是中国即算是素质很糟糕，仍然是世界上最重要的经济的一个市场，也是一个经济的引擎，也是一个在
几十年之内不可能制造业被取代，也不可能在全世界又形成一个中国式的啊一个 2.0 的这么一个市场。所以把这些数字稍微进行一些量化的一些分析，也就不会得出今天这种啊这些西方电台、政府电台办的这些媒体，还为我们这些朋友们啊，包括一些企业家啊、一些经济学家得出的一些结论。今天中国的有些问题是很严重的，政治学习倒查多少年，全民抓间谍啊，限制这个资金的合理的啊离开中国，这都是问题。但是你不能把这些问题啊变成中国的全部问题啊。好，感谢和平先生的补充啊。那我们再来转移到下一个话题啊，在